其实我对死亡这件事情，就是也看得很淡。真的什么时候会发生什么事情，我完全不知道，所以我只能尽量的去抢救每一个生命，抢救好每一个灾害。既然你选择这个工作，你就不要怕有一天你会殉职或者是怎么样。台南在除夕夜的前夕发生一个大地震，目前看起来呢，都已经只剩下五层楼，整个建筑物都是已经挤压扭曲变形。生存者突然发现看到患者的一只手，就手露出来了，挖到一个程度，有一个人形出来了，看的样子是一位男生，他是趴着的状态。在挖的同时，就发现奇怪，下面躺着一个女生，老公想要保护老婆，把老婆抱在怀里，老公就是承受那个墙面倒塌的压力，觉得这位男性很伟大。第一时间反应就是我要保护我身边的人，没有想过后果会怎么样。不幸的，他们也是双双都罹难。那我心里面那时候在想说，如果是我的话，我会不会这样子保护我的家人或者是心爱的人？这样子，因为我认识你，我必须先救你，在这个。行业里面是不对，是每一个人都要救，告诉自己不能放感情下去救援，希望我可以尽我全力帮助民众救援出来，然后帮他们的伤害降到最低，这是我心里面的对这个消防工作的一个期许。